小波小波，今天的你有爱妈妈吗？他刚刚生气，因为为什么呢？因为妈妈给他剃屁股毛。为什么呢？有小朋友下去大便，然后把便便粘在他的屁股毛，然后他就不敢上床睡，就心虚也在床下看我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就被妈妈发现了，妈妈就把他抓起来剪屁股毛，然后他就生气了，对不对？你有生气吗？吃到毛了，那跟妈妈和好，真棒真棒。